我市部分区县开发区已经开始有序恢复生产生活秩序，一些街道、社区和小区整体或者部分解除封控管控。下一步，随着疫情形势的逐步好转，在确保不出现疫情反弹的前提下，我们还将按照梯次推进、科学精准、保障先行的原则，加快推进达到解封条件的区域和小区规范有序解封，对未达到解封条件的区域和小区，继续按照分级分区管控要求，严格落实各项管控措施。目前，由于防控工作需要，有些降低防控等级的小区或者村组，实行2天或3天每户1人限时外出等措施。